此时的主包正在和菲佣大谈国家大事，完全没有注意到另外一边的大局。Hello， 你看我干什么？你没吃饭吗？踮起脚尖，提起裙边，让我的手轻轻地在你的肩，舞步翩翩，呼吸浅浅，自对天。听到声音的我马上就意识到了不对劲。等一下，小田，快来！哦，我的果果，第一时间就过来看我了，不愧是我的第一个孩子，他真的好乖，好乖。他怎么上进来？不是，他没毛病吧？